免怨叹。三分放眼全球，掌握脉动，欢迎收看《全球脉动》。首先跟各位介绍来宾，欢迎我们的台北大潮咖浩洋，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我们的桂林市住持梦怡大师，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我们的凤山二等大头兵廖大居，大家好，大家好。好，今天首先要跟各位来讲的是，俄罗斯从上个星期开始对叙利亚进行空袭，你们看这么多的炸弹就直接这样轰炸在叙利亚土地上啊。那么北约呢？北约组织就要求俄罗斯要停止空袭叙利亚反对派，他说这样会伤及无辜的平民。但是俄罗斯要说，我的目标只是伊斯兰国啊，我要消灭恐怖组织而已。但是美国好像不这么认为。那台北大头咖你怎么看呢？现在叙利亚内部总共有3个势力，而执政党就是俄国扶持的阿萨德。知道阿萨德是谁吗？不知道啊。阿萨德不是阿萨姆啊，他其实是他们内部少数派的什叶派的首领啊。什叶派。所以啊，间接的引起了他们主要派别逊尼派的反抗。哦，是这样。也因此组成了反政府组织，而反政府组织就是由美国所组成的，所扶植的啊。果然是美国邪恶美帝。而在此时混乱时刻，居然又有 ISIS 伊斯兰国的侵入啊！哇，还有第3个势力进来搅局啊，打3批啊！对啊，造成他们内部非常的混乱，也是目前内部的状况。哇，这么混乱的状况，那到底是谁支持谁，谁又反对谁？搞得我好乱啊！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局势呢？目前啊，他们内部总共有9国的空军啊，9国空军，9国的飞机在他们领空上面飞来飞去，这根本可以开派对了吧？他们都认为啊，他们在打击 ISIS 的同时啊，也是在打击对方的势力啊。哇，美国跟与其说是叙利亚内部战争，不如说是美国跟俄国的战争啊。这个世界大战。而从历史角度而言，我们就知道，其实美国一直扮演着把国家处于分裂，搞得国家处于分裂的状态。太坏了。而这为什么有什么好处呢？为什么他们总是要这么做呢？有什么好处？第一个啊，我认为对美国跟俄国而言啊，叙利亚内部的混乱可以让他们输出武器，间接的就可以让他们经济成长。输出武器，发一个战争财啊。第二个啊，控制叙利亚周围附近的国家的地缘政治啊。不止卖武器，手就直接伸进了叙利亚那个地区啊。最重要的是第3个，它可以控制当地的石油这个重要的资源。哇，石油黑金就直接掌握在手上了。最重要的最后一点，也是我认为他们最邪恶的地方，就是他们可能可以利用难民这个事情，让欧洲的经济垮台，间接的就可以削弱对手的经济。哇，掌握了资源，还要让难民去欧洲那边扰乱，这是被招式后面还有一招，太邪恶了，邪恶美帝啊！我认为这只是美国跟俄国不同的意识形态造成的利益冲突啊，这对叙利亚完全没有帮助啊！哇，这真是各怀鬼胎啊！对啊，没错。那这么说来，最近俄罗斯的我听说一个消息，俄罗斯的飞机好像刚飞，不小心又飞进了土耳其，这是不是跟他们背后阴谋也有关系啊？绝对脱不了干系啊！这个俄罗斯2度飞进土耳其的领空啊，2度啊，2度飞进去，而且派出的是苏30战机啊。苏30战机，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战机呢？苏30战机的速度高达2马赫。2马赫，那是多快的一个速度呢？2马赫大概等于2000公里的时速啊。2000公里的时速，照干它飞啊！真正在飞啊！对吼。对啊，高铁差不多只有400-500而已，所以它是4-5倍的速度啊。哇，4-5倍，4-5倍速度，台北到高雄高铁90分钟。坐这个战斗机20分钟就到了啦，真的好快啊！这样子飞过去，随便从你土耳其领空上穿过去，你来不及抓它啊！哇，这么强的飞机没有 GPS 吗？啊，他就说，我不小心飞进去是因为天气因素啊。你是说一个可以飞到2马赫速度的飞机，因为天气因素，它就会不小心就飞过去？这边刚醒，这怎么可能啊？东人因什么好小啦？他就是要刺激你美国啊，刺激你北约啊，挑逗他啊，这是挑逗你们啊！但是美国跟北约还是一样要出来做点声明啊，他就强烈谴责也只是随口中说说啊，就是说你这样侵犯土耳其领空，
这样子是不对的。如果土耳其真的想要打你的话，他是可以把你击落的。哇，一个暴气也是个凶哥啊！真的啊、他就是想要这样子对他的挑衅行为做出一点回应啊。在之后，他们也是在布鲁塞尔召开了28国的紧急会议，来对我们的土耳其的领空事件，还有攻击叙利亚反对派的事件，他们就在这一次的会议中做出一个回应。当然是联合国的发言人，他们也是希望以和为贵啊，就是说希望大家把焦点转到政治方案上面，可以让我们叙利亚战争早日结束。哦，能够早日结束当然好啊，因为我们战争很可怕，但是我们的疾病也是相当的可怕的。阿弥陀佛。近年来在东南亚地区这个登革热整个大流行，我们知道在台湾就有2万多例，在泰国有8万多例，是去年的3倍。太可怕了。这么多的例子，到底是为什么？他们说是因为圣婴现象。那圣婴现象大家都知道，会让我们的东南亚的雨势减少，但是温度升高。对，你觉得雨势减少，可能那个蚊子就没有水可以让它活了，对不对？嗯。但是我们东南亚原本的雨势就已经够多了，那再减少一点点，不影响蚊子的生存。但是温度这一点就很重要。是不是我们的冬天的时候，你可能觉得蚊子比较少，登革热的疫情听到的也比较少，因为蚊子怕冷嘛。对吧？太冷它就活不下去，所以这时候一个圣婴现象的出现，让这个冬天变暖冬。哇，一个夏天叮不够，冬天还可以再叮一次啊！再叮一次，所以我们原本的2000例可能就变成今天的2万例了。哦，那对国际有什么影响呢？国际有什么影响？你觉得美国，你有听过他们的登革热很严重吗？没有。没有。都没听过。那为什么美国人还要跑来我们这边做登革热研究？为什么？当然是背后的利益在它之中操纵。不然美国为什么要跑来这边？就像中国为什么要帮我们的印尼盖铁路一样。不对啊，那铁路直接整个义务入侵了。义务入侵这样子给他杜垒，然后为什么要花好几亿来帮印尼盖一个铁路？一定是有背后的利益。所以这个美国的研究我们的登革热现象，绝对也是脱不了干系啊。他就是为了要一样跟我们的中国一样，就是笼络这些东南亚地区的人，然后这样让我们帮你做疫苗，给你医疗资源，帮你解除登革热危机。这样子东南亚的学人会觉得怎么样？宝杰，你觉得？哇，真是佛心来着啊！真的是佛心来着啊！感激他，就是美国打了帮你做什么苗，我们出劳力，什么什么的，全部都给你啊！哇，就是奇龟挖大饼，他们就直接跑到美国的怀抱里啊！真的他们就是因为这样子，可以让我们的东南亚地区的人民更爱戴美国，笼络人心啊！笼络人心，笼络人心。还是这样啊，因为背后都有阴谋，连登革热都有阴谋。我们再往北边看到点，日本也有情况啊，什么情况啊？那么最近他说，他们决定维持量化宽松的政策，不继续扩大。这个消息一出来，马上就受他们的经济就受到刺激，他们日元应声上涨，日股应声受挫。那这到底会有什么影响呢？我们欢迎二等兵来为我们解释一下。好。在此之前，要先向大家解释一下，日本是属于出口外销的国家。那由于日币升了值，代表说你卖的东西就变贵了。那变贵的话呢，你就赚不到钱啦。那赚不到钱，那大家就会想要把资金从股市，也就是那几家公司移出来。那一移出来，那就代表股市就一定会下跌了，崩溃啦！不会啊，是崩溃。好，那这个就有一个疑问了，那为什么日本要做这种事情呢？它经济都如此的不景气了，为什么还要这样子呢？自讨苦吃啊！对啊，那为什么要自讨苦吃呢？这其实又有相关到另外一个重要的东西啊，也就是美国最近已经通过了 TPP 实质协议，就这样子完成了。又是美国啊，当然是美国。那又由于日本它是美国的小老弟，那它就是必须要服从老美的指示啦。小老弟当然要乖乖听大哥的话啊。当然啦，那因为要听老大的话，所以说他就必须要这样子迫于委屈，遵从这样的命令，让东南亚整个经济能够这样子外销到日本或者是其他国家，让他们的东亚经济整个起来，让美国可以掌握整个东南亚的经济的话语权啊。有时候也可以间接的遏制中共一样经济或者是政治的方面在东南亚生根发展。哇，
这就是美国的阴谋啊！所以背后也是由于美国的利益而已。原来又是美国的阴谋啊，他都有他的盘算啊。我们看到整个亚洲的情况纷纷扰扰啊，又是战争，又是疾病，经济上面还有状况，而且他们背后都有复杂因素交织其中，不单单只是像我们表面上看的那么简单啊。而身为台湾人的我们，更应该注意全球的脉动。没错。今天节目告辞大段落，谢谢大家。谢谢宝杰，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们下次见。